这次事成之后，无论你想要什么，爹都会答应。是仙女下凡了，少爷，我非她不娶。恩恋美色，你迟早死在女人身上。我对她是真心的，你面团捏的呀，喝一下会死吗？ 一个大男人，难道没有半点羞耻之心吗？我们都已经是那样的关系了，你再说一遍，我要给他降服。这就是你所谓的喜欢吗？我知道错了。今天你做错了事，我可以原谅你。那如果我做错了事，你也得原谅我。他总该明白。 他生来就是一无所有。无论你以后做错了什么，我都无条件原谅你。他对你毫无半点真心，你还要为了他不顾自己爹娘的死活？我只是想知道真相。